武功场舞团是个充满梦想的天地，一颗心，一个信念，一个人，一个勇气，一双脚，一串旋律，一群亡命之徒只好组成一个大人物，来成就每一个人的梦想。其实踢踏舞呢，也是我们在文化上的发声的媒介。在国际上，武功场十年来带着自己的创作，受邀到美国、英国、日本、香港、加拿大、纽西兰、澳洲等地演出。当地的人总是说，武功场跳出来自台湾的声音。回到国内，我们光是校园的巡回演出，我们就超过了500场；正式演出也超过了800场。我们不仅到了澎湖的七美国中跳给这些青春学子看，回到国内，我们更接受东元文教基金会的赞助，我们让我们有机会每个礼拜开车上山到南投的信义乡九美国小，与这些位于教育资源非常薄弱的原住民小孩互动。我们教他们包容性十足的踢踏舞，他们教我们珍贵的原住民文化。于是我们让唯一没有舞蹈习俗的布农族，成功的让自由的踢踏舞让跳出自己的部落的声音。我是武功场踢踏舞团团长郝家龙。今天呢，我们舞团呢能有荣幸呢来我们武功场舞团呢所推广的、所跳的，却是美式踢踏舞。美式踢踏舞呢，它比较具有一些创意，它比较随性、比较自由，所以待会可以看到我们舞者呢的表现呢，都是属于比较随性、比较自由的方式来呈现。那踢踏舞呢？基本上它是一个舞蹈，也是个节奏乐器。怎么说呢？因为呢，当你在看着舞者在跳舞的时候呢，它是踢踏舞。可是呢，你可以试试看，把眼睛闭起来，它会变成一个节奏的乐器。接下来。武功场舞团十年来都是以跳出东方创意节奏为出发点，我和我的团员们都是受过传统的舞蹈、音乐、戏剧训练的。
虽然说我们很希望能挣脱这些传统的包袱与束缚，但是我们更忠于自己，我们追求更真实的价值，我们希望能利用传统的东方的文化元素跟西方的踢踏舞作为结合，于是我们有了跟中国大鼓、水袖、身段、武术、锣鼓点等东方元素结合，并结合西方的踢踏舞融合在一起展示出来。我们希望让世界看得到东方的创意节奏，听得到东方的优美的线条。我从7年前就开始做台北踢踏节，那我做台北踢踏节的初衷就是希望先从台湾这个地方让台湾所有的民众观众知道踢踏舞，那也让大家能了解踢踏舞。那台北踢踏节的之所以会举办台北踢踏节，是因为我希望先从台湾开始为出发点，慢慢到所谓的亚洲甚至到全世界，那这是我对世界踢踏舞的一个贡献。台北踢踏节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人，那还有一个另外一部分就是热忱。那台北踢踏节呢，之所以它可以办得这么的盛大，
最主要原因是因为有在台湾这一群热爱踢踏舞的人们支持跟努力，然后呢，我们邀请世界各地的老师来到台湾，那我们希望能给予我们台湾人最宝贵的、最珍贵的热忱跟热情。Beautiful girls all over the world, I could be chasing, but my time would be wasted. They got nothing on you, baby. Nothing on you, baby. They might say hi and I might say hey, but you shouldn't worry about what they say, 'cause they got nothing on you.Testing everything I've done. Could you and I do all the things for fun? I was on the carousel like to thunder around with no direction, no wind intention. All I need. Listen what you know, say. It's on my conscience. Thinking maybe I should get it out. I don't want to sound redundant, but I was wondering. There are some that you want to know. But never matter, we should let it go. 'Cause we don't want to be a TV episode. And though the best thought just then go, go, go.Be a TV episode, and though the best thought just then go, go.